缺了一颗牙怎么办？小时候掉乳牙很兴奋，因为知道新牙齿很快就会长出来，但是成年后再掉牙可就笑不出来了。成年人的牙齿就像是有限的珍贵资源，一旦掉了就不会自己长回来。如果少了一颗牙，你的笑容会出现缺口，吃东西也可能变得不便，而且久而久之，邻近的牙齿还可能向缺牙的空隙倾斜移动，导致咬合改变。更可怕的是，长期空着不管，缺牙区域的牙槽骨会慢慢萎缩，脸颊可能出现凹陷，让人看起来变老。所以缺牙绝不是一件可以置之不理的小事。或许你会问，不就是少一颗牙吗？真的有这么严重吗？想象一下，上排门牙少了一颗，你发音会漏风，吃苹果会变成困难模式。如果是后面的臼齿不见了，一边咀嚼，食物会吃力，长期只能用另一侧咬东西。身体是个环环相扣的系统，一颗牙的缺失可能引发连锁反应。邻近牙齿会慢慢往空隙移位，对咬的牙齿则可能因没有对手而过度生长出牙床，导致整口牙列不再整齐稳定。有人形容，一颗小小牙齿的失去，最后可能造成牵一发而动全身的效果。从古至今，人类一直在思考如何应对缺牙的难题。在远古时代，多半只能任由缺牙终身缺失。然而，古人其实早就试过各种奇招来补牙。例如，考古学家发现，在公元前700年的古埃及和伊特鲁里亚文明中，就有用金丝将人工牙齿固定在邻牙上的例子。他们从人或动物身上取得牙齿，然后用金线或金箍将这假牙系在缺牙两侧的真牙上。可想而知，这样的装置主要供富贵人家炫耀或在死后陪葬，实用性有限，但人类补牙的创意早已萌芽。到了中世纪和文艺复兴时期，缺牙仍然是令人头疼的问题。那时的人们有时会用绳子或金属线绑住假牙，但经常既不牢固也不舒服。许多人只能接受缺牙的现实，要不就用别的方法弥补，比如尽量用另一侧咀嚼，或者干脆少吃需要大力咬的食物。一直到近代，随着医学和工艺的进步，人们才真正找到几种有效、不用手术就能让牙齿回来的方法。现代牙科给缺牙的解决方案大体上有两类：手术植牙和非手术替代。植牙也就是人工植入牙根，再装上人造牙冠，虽然稳固耐用，但毕竟需要在牙槽骨打洞植入金属螺丝，属于手术行为，费用也高昂。许多人对开刀植牙心存恐惧或经济负担不起，因此不用手术也能补牙一直是大众最关心的议题。幸运的是，除了植牙之外，我们早已发展出几种简单又相对平价的方法，可以在不动刀的前提下填补缺牙的遗憾。以下我们深入探讨3种主要的方法：活动假牙、牙桥以及牙齿矫正关闭缝隙。这3种方案各有巧思与优劣，也蕴藏着有趣的历史和原理。接下来就让我们一一揭开它们的奥秘，看看没有手术，牙齿是怎么失而复得的。第一种方法，活动假牙。祖父母的法宝也很潮。提到活动假牙，许多人脑海中浮现的画面可能是爷爷奶奶睡前把整口假牙拿出来泡在水杯里的情景。没错，活动假牙就是可以自行拆卸的假牙装置。别小看这传统的解决方案，它可是历史最悠久、影响最广泛的缺牙修复方法之一。据国际统计，在许多国家中，平均每5个人就有1人佩戴某种形式的假牙，可见其普及程度之高。为什么活动假牙千百年来经久不衰？我们可以从历史和实用2方面来看。从历史角度看，人类制作假牙的创意源远流长。早在古代，刚才提到的伊特鲁里亚人用金丝固定人造牙齿，可以算是早期假牙雏形。不过，真正意义上的活动假牙要等很久之后才出现。令人惊奇的是，世界上第一副真正以可摘式齿板为基础的假牙诞生在16世纪的日本。传说一位日本纪州金河歌山县高野山的尼姑，名叫花山院某某，实载号称佛基，在1538年去世时，随葬了一副木质假牙。这副假牙以当地木材雕刻而成，上面还镶有几颗木头做的牙齿。
整体形状与现代的全口假牙相似。更厉害的是，它据说采用了蜜蜡曲膜和负压吸附的原理，能够牢牢吸附在牙床上，不易脱落。想象在那个没有现代科技的年代，一位智慧的尼姑就发明了能用木头咬东西的假牙，着实令人佩服。随着时代推进，假牙的材质和制作工艺不断改良。18世纪的欧洲开始有人尝试用瓷牙来制作假牙。据说法国的亚历西杜沙托医师在1774年烧制出了第一批瓷牙齿，用以装在假牙上，让假牙看起来更像真牙。然而，当时的假牙底座常用象牙或动物骨头制成，材料有限且佩戴不适。美国首任总统乔治·华盛顿就饱受缺牙之苦。他的多副假牙并非传说中的木质，而是由人类和动物的牙齿、象牙片、金属弹簧等组成的复杂装置。他戴上那堆东西，讲话吃饭都很不舒服。据说面容都因假牙不合适而略为变形。所以别看华盛顿运筹帷幄，打败英军如有神助，原来每天也在为牙齿问题头疼。直到19世纪中叶，随着橡胶硫化技术的发明，硬质橡胶假牙底座问世，价格大降，更多平民终于用得起假牙。20世纪后，又有了类似塑胶的亚克力树脂材质，制作假牙更轻盈美观。如今，我们甚至有软性树脂或耐溶材质的活动，假牙更加灵活服帖。一路走来，活动假牙在材料和工艺上突飞猛进，但核心概念几百年不变，做一个可拆卸的假牙填上去，缺牙问题就解决了。从实用角度看，活动假牙最大的优点就是简单、快捷、经济实惠。如果你今天掉了一颗牙，只要周围牙齿和牙床状况允许，牙医可能取个模，几天内就能为你定制一个义齿，也就是假牙，直接卡在缺牙的位置。这种局部活动假牙通常有一个依附在口腔黏膜和邻牙上的基座，小的可能只是一片树脂附着一颗假牙，大的话会有金属或树脂的支架横跨几颗牙。有的人把单颗的小假牙戏称为假牙片，因为它像一小片东西卡在那儿。如果缺牙较多，假牙底座会做得较大，可能有卡环钩在邻牙上以增加稳定。无论大小，它们的共通点是不需要手术，不必削末邻牙太多，也不用动刀在骨头里埋任何东西，只靠机械的卡扣和吸附力固定。所以对害怕开刀的人来说，活动假牙是一种零恐惧的选择。此外，它的制作速度快，花费往往比桥和植牙低廉，对预算有限或需要临时过渡的人来说非常友好。比如，有些年轻人意外摔断门牙，在植牙前的几个月愈合期，就会先戴上临时的活动假牙，以恢复美观，等植牙再取下。不过，活动假牙也有它无法回避的缺点。首先，佩戴的异物感比较明显，毕竟一个不是自己身体的一部分的装置放进嘴里，难免觉得不如真牙自然。有些人一开始戴假牙时会觉得口水变多，恶心想吐，这是身体对异物的正常反应，但经过一段时间的适应，大多可以改善。其次，活动假牙在咀嚼效率上比不上真牙，也比不上固定的假牙，因为它只是靠黏膜和剩余牙齿支撑，咬硬物时可能有点压痛或晃动，需要双侧同时咬合才能比较稳定。再次，活动假牙需要每日摘戴清洗，晚上最好取下来浸泡保养，否则长期不拿下来，假牙底下容易积藏食物残渣，引发牙周问题或口臭。有人戏称戴活动假牙就像穿假肢一样，白天戴着帮助行动，晚上脱下来让组织休息，所以治理方面要多一个步骤，偷懒不得。此外，随着年龄增长和牙槽骨的改变，假牙可能会渐渐变得不那么贴合，每隔几年需要调整或重做，以免松脱。不过对很多使用者来说，这些缺点是可以忍受的代价，至少不用开刀，不伤其他牙，而且一颗牙或数颗牙的活动假牙，万一再掉一颗，还可以方便的在假牙上加一颗，灵活度很高。还有一件趣事值得一提，现代医疗让我们对假牙的看法有所改观，假牙甚至走上了潮流舞台。例如，有些流行歌手和潮人会故意戴上金光闪闪的 grills 炫富牙套，
类似活动假牙的一种饰品，在台上亮相，把假牙当作时尚配件炫耀。虽然那主要是装饰用的牙套，不是真正缺牙用的假牙，但也算是假牙家族的另类成员。另外，电影里我们常看到搞笑场景，老奶奶大笑时假牙飞了出去，或醉汉把假牙当作道具表演，这些都反映了活动假牙在人们生活中的存在感。总之，活动假牙虽然朴素，但绝不过时。从古代木牙板到现代亚克力义齿，它伴随着无数缺牙的人重新绽放笑容。对那些不适合或不愿意做手术的人而言，活动假牙依然是让缺牙回来的简单而可靠的方法之一。第二种方法，牙桥，邻牙搭桥，重建缺牙的桥梁。如果说活动假牙是取下来的牙，那牙桥就是粘在嘴里的假牙。所谓牙桥，其实就是利用缺牙两侧的邻近牙齿做桥墩，支撑起一颗或多颗悬空的假牙，像桥梁一样跨越缺牙的间隙。早在人类很早的文明中，就隐约有牙桥的概念雏形。例如前面提到的伊特鲁里亚人用金带系假牙，或古埃及人用金丝将假牙绑在邻牙上，虽然简陋，但思想上一样，用左右两边好牙当支柱，架起一颗桥板牙填补中间的缺口。不过真正现代牙桥的实现，要等牙医学发展出牢固的连接和人工牙关技术之后。牙桥的做法通常是这样：当某颗牙齿拔除后，缺牙两侧往往各有一颗健康牙齿，我们将这两颗邻牙磨小一圈，像削成两根柱子一样，然后在它们外面套上人造牙冠，同时在两个牙冠中间连接一颗假牙，使三者成为一体，最后把这一整体装回去，粘固在磨小的柱子上。结果就是中间的假牙被稳稳地吊在原来缺牙的空间，左右牙冠牢牢粘在原位，三颗连成一座桥，从外观看起来就像那颗牙回来了一样，咬东西也恢复了连续性。这种情况下，中间那颗假牙被称为桥体或悬牙，两侧支撑的真牙因为带上了牙冠，称为桥墩或基牙。由于牙桥是固定在嘴里不拿下来的，使用起来感觉更接近真牙，吃东西时它不会移位，也不需要每天摘取清洗，可以说舒适度和功能性都比活动假牙更胜一筹。牙桥之所以被视为非手术补牙的王牌方案之一，很大程度上在于它的稳固与美观。尤其是在植牙技术普及之前的20世纪中叶到末期，牙桥几乎就是缺牙患者的首选固定解决方案。回顾历史，早期的牙桥多用贵金属制作，比如用黄金或其他金属打造内层结构，再在表面烧附陶瓷以模拟牙齿的形态与颜色，这就是烤瓷牙桥的雏形。想象一下，20世纪初期，如果一个上流社会人士缺了一颗牙，他去找牙医，牙医可能会给他做个纯金的牙桥，亮闪闪的黄金桥体在嘴里闪耀，既修复了牙齿又彰显财富。后来瓷粉技术成熟，牙医开始在金属表面烧烤瓷料，做出逼真的牙色外壳，于是烤瓷桥大行其道，看起来与真牙无异。到了近代，更有全陶瓷材料，高强度氧化锆材质，可以不用金属就制造出坚固又美观的牙桥。材料在变，但牙桥的基本设计理念百年不变，连结邻牙，架桥补牙。牙桥的优点我们已经提到几个：固定牢靠，使用方便，外观自然。对不喜欢假牙每天取进取出的人，牙桥就像真牙一样长在嘴里，早上起来不用担心忘了带牙，也不怕讲话大笑时飞出去。咀嚼能力方面，因为牙桥由邻牙支撑，所以咬东西的力道几乎接近从前天然牙的状态。当然，刚装好的牙桥需要一点时间适应，但很快多数人就会忘了它的存在，一样大口吃苹果啃玉米。从美观上看，牙桥可以根据患者牙齿的形态和颜色来定制，专业的牙技师会把它雕塑得几乎乱真，身边的人如果不仔细看，很难发现你哪颗牙其实是假的。对爱美人士来说，牙桥能有效避免笑容中那尴尬的小黑洞，再也不必在镜头前捂嘴偷笑了。然而，牙桥也有几个不容忽视的缺点或代价。首先，需要磨损邻近的健康牙，为了装桥，人为将两侧本来完好的牙齿削小，
这对某些人心理上难以接受，特别是如果邻牙本身没有蛀牙，也没大填补物，就这样磨掉表面的牙釉质，换成人造牙冠，总觉得有点可惜。有人形容这叫杀鸡儆猴，为了补中间那颗缺牙，先对两边好牙下手。这也是牙桥和植牙常被比较的一点。植牙是指在缺牙的位置植入人工牙根，不牵连旁边牙齿。牙桥则是拆东墙补西墙，牺牲左右牙的部分结构来支持缺牙。当然，如果缺牙两侧的牙本来就有大蛀洞或大补过，甚至需要做牙冠保护，那么干脆磨小做桥墩反而是一种合理利用，正好解决多个问题，一石二鸟。但假如邻牙状况非常好，医生通常也会提醒患者考虑利弊，再决定是否要为装桥磨牙。牙桥的第二个挑战是清洁维护。由于牙桥是3颗连在一起，一座桥可以连3颗甚至更多。桥体下面跨过牙床的地方会有一个窄缝隙贴着牙龈，食物可能会卡在桥体下方与牙龈之间。如果不注意清洁，时间久了容易藏污纳垢，引发牙龈炎或蛀牙。因此，装了牙桥的人需要学习用特殊牙线或牙缝刷来清理桥下区域。一般人用牙线可以从牙缝直接上下拉，但牙桥的假牙与邻牙连在一起，牙线没法从牙关间穿过，只能从牙龈边沿侧面穿进去，再像锯木头那样来回拉动清洁。起初，这需要点耐心练习，但保持良好的口腔卫生对牙桥的寿命至关重要。一座照顾得当的牙桥可以用10年以上，可如果清洁不力，桥墩牙齿旁边一旦蛀坏或发炎，就可能导致桥墩失去支撑力，而整座桥报废。第三，牙桥并非适用所有情况。如果缺牙两侧的牙齿本身就不够稳固，例如有严重牙周病松动，或者缺牙的数目太多，连续缺2-3颗以上，用剩下的几颗牙去硬撑一排太长的桥就不现实了。桥墩承重有限，桥体过长容易断裂或撬动基牙，所以牙桥一般只适合1颗或少数几颗连续缺牙，且两端有健壮的邻牙可以当桥墩的情况。要是连续缺牙太多，或缺牙末端后面已经没有牙，称为游离端缺失，那传统桥就架不住了，通常只能选择活动假牙或植牙来解决。也有一种悬臂式牙桥，是牙桥只在一侧有桥墩，另一侧悬空伸出1颗牙，但那需要慎重选择案例，一般只用于不受大力的前牙区，否则悬空一头会像跷板，撬坏支撑牙。除了传统需要磨小邻牙装牙冠的桥，现代牙医还发展出一种粘着桥，也称马里兰桥，作为牙桥的特殊变种。它的做法是不磨小整颗邻牙，只在缺牙邻近牙的背面粘上一个金属或陶瓷的小刺片，刺片连着1颗假牙，靠粘结剂固定在邻牙背侧，这样假牙就挂在邻牙上，从前面看填补了缺牙空隙。粘着桥的好处是对邻牙几乎零损伤，只需稍微在牙背磨出极浅的凹槽，增加附着力即可，不像传统牙桥要磨掉牙齿整圈的保护层。然而，粘着桥的缺点是强度相对不足，它靠粘剂和刺片维持，一旦咬合力太大或使用时间久了，粘着剂老化，可能发生脱落。因此，粘着桥通常用于替代单颗前牙这种受力小且美观要求高的场合，而且多半作为暂时或中期方案。例如，有些年轻患者缺1颗门牙，又不想磨健康邻牙，那可以先做个粘着桥顶着，待将来条件允许再考虑植牙长久方案。总的来说，牙桥提供了一个以邻为伴的修复哲学，利用现有资源来重建缺失部分，没有手术的风险，却需要智慧的取舍牙齿结构。一座小小的牙桥，连接了过去和未来。过去我们拥有的真牙，未来我们重获的笑容。第3种方法，牙齿矫正，关闭缝隙，不添新牙，移动齿列，消灭缺口。介绍了活动假牙和牙桥2种加东西进去的方案后，最后这第3种方法非常另类，什么东西也不增加，而是通过调动剩余牙齿的位置，直接把缺牙的缝隙给关闭。听起来有种自己人顶上去的感觉。没错，这方法本质上就是牙齿矫正，利用牙套的力量让邻牙慢慢移动，填补那个空缺的位置。简单来说，
就是把队伍的缺口缩合，前后牙齿重新肩并肩，仿佛那颗牙从没缺过一样。这种方案特别有创意，因为它完全不需要义齿或植体，只要耐心和时间，就能用自己的牙齿完成修复。当然，前提是案例适合，并不是每一种缺牙都能用矫正搞定。接下来我们细细讲解其中的奥妙。牙齿矫正关闭空隙，常见于某些特定的缺牙情况。最典型的例子是先天缺牙或小牙症的人，例如有些人生来就缺少某颗牙胚，特别是上颚侧门牙，门牙旁边的那颗小门牙是常见先天缺失的牙。对这类患者，如果上下咬合关系允许，矫正医师往往会建议通过牙套把犬齿往前移到侧门牙的位置，关闭前牙的缝隙，然后再把犬齿稍作修形或粘贴美容贴片，让它看起来像一颗侧门牙。这样一来，原本少了一颗牙的问题解决了，不是装上一颗假的，而是干脆把位置填满。队伍里少了一个编制，但不留空位。这就像一支队伍原本应该有10个人，现在少了1人，那队长下令大家向前队齐，于是留下的9个人重新排练阵型，把空缺填上。虽然总人数变9个，但表面上阵列完整，不影响战斗力。在牙列里，邻近牙齿经过矫正移位后紧邻在一起，少一颗的影响也被最小化了。除了先天缺牙，有时后天拔牙造成的空隙也可以通过矫正来关。矫正医师常开玩笑说，他们其实很常拔牙矫正，为了解决拥挤的牙列，主动拔掉1-2颗牙，然后移动其他牙齿，把缝收起来。既然健康牙都能为了矫正而牺牲，那如果某个成年患者本来就不小心掉了一颗牙，例如后面的磨牙因蛀牙拔除了，反而给了牙医一个现成的理由，正好利用这个空间来排整其他的歪牙。所以有些成人患者本来牙齿凌乱，又缺了一颗大牙，医生评估后可能会说，我们就顺势把后面牙齿往前移，把那个缺牙缝关起来吧。通过1-2年的牙套治疗，原本乱糟糟的牙齿变整齐了，缺牙的洞也消失了，堪称一石二鸟的治疗方案。尤其对那些因为害怕植牙手术而迟迟空着牙缝的人，矫正闭合空隙提供了一条绕开手术的路。虽然耗时较长，但最终免去了假牙或人工牙根异物，一切都是自己的真牙在工作。当然，矫正关闭缝隙不是万能，它要求缺牙区域两端有牙可以移动，而且移动的距离不能太长。如果缺的是大臼齿，那牙齿体积本来就大，臼齿后方又常常没有牙齿可支援，例如智齿可能也拔除了，想靠前面的牙全部拉过去，有时候空间太大拉不完，或者硬拉过去会造成前面牙齿位置过度改变，影响美观与咬合。所以矫正关缝通常适用于小到中等大小的间隙。如果缺口很大，矫正医师有时采取折中策略，把空间部分关闭，剩下一点点再用一颗小假牙或植牙补上，这样缺牙要补的尺寸变小了，邻牙位置也得到改善，可谓双赢。此外，年龄和牙周状况也是考量因素。年轻人的牙槽骨新陈代谢旺盛，牙齿移动相对容易，上了年纪的人骨密度高，移动速度慢，且老年人牙周支持力不足的话，硬拉可能让牙更松动。所以并非每个缺牙患者都适合矫正收缝，需由专业医师评估牙齿排列、咬合关系和脸型轮廓，确定关闭空间后不会造成其他问题，才能进行。矫正收缝隙的优点在于，它避免了任何假体。完成治疗后，你口中不存在异物，也不需要特殊清洁假牙，只是总牙数比原来少了一颗。对能够接受稍微减少总齿列数的人来说，其实少1-2颗牙对咀嚼影响有限，因为剩下牙齿通常会稍微变大或移位分担功能，这是很干净利落的方案。而且矫正的过程还顺带改善了整体的牙列整齐度，可能原本有点龅牙或齿列不齐，借由这次治疗一并矫正了，笑容反而比从前更美。有时候医师会在矫正收缝完成后，对移动位置的牙齿做一点美容修饰，例如本来移位的犬齿间比较长，把它磨圆润一点像门牙，
或者在2颗变宽的门牙侧面加上一点树脂补料，让它形态更协调。这种复合树脂连接可以填补小缝隙，修饰牙形，而且通常不需要磨牙，立刻就能看到成果，也是非手术的一环小技巧。不过那已经属于治疗的微调，重头戏还是在矫正移位本身。矫正关闭缝隙的缺点和挑战主要是时间和配合度。戴牙套矫正往往需要1到2年，有的复杂案例甚至更久。这相比装一座牙桥几周内搞定，或配一副假牙几天就能戴，确实漫长许多。期间患者需要耐心，每月回诊调整，忍受牙套带来的一些不便，像是牙齿酸软、不方便咬硬物、口腔清洁要更仔细等。而且矫正过程中牙缝逐渐变小，要确保2侧牙齿确实移到理想位置，有时最后几毫米很棘手，需要橡皮筋牵引等方法慢慢挪动。这个漫长的收缝之旅犹如龟兔赛跑里的乌龟，虽然慢，但只要坚持到底就能抵达终点。在心理上，患者也需要调试，因为关闭缝隙后牙齿总数减少，有些人会介意我是不是少牙了。不过仔细想想，那颗牙本来就没有了，只是以前空着洞，现在并拢起来，相当于大家分担的工作。牙齿少一颗，你一样可以正常饮食，而且不必担心哪天假牙松了或牙桥出了问题。还有一点要注意，缝隙关上后要长期维持结果，需要佩戴保险用的维持器，防止牙齿又慢慢移回打开间隙的状态。矫正医师常说，矫正治疗结束并不代表万事大吉，维持器才是一辈子的承诺。所以关缝成功只是阶段性胜利，日后仍需佩戴透明牙套或固定维持线，让牙齿稳定在新阵地上不反弹。尽管有这些麻烦，对合适的患者来说，矫正关闭缝隙是极具吸引力的。它满足了一些人的信念，自己的牙才是最好的，无需植入人造物，也不损伤邻牙，靠生物自然移动解决问题，听起来就很酷。回到我们前面士兵排队的比喻，这仿佛是一种自我修复机制。当战友阵亡，队伍自己收缩整编，依然保持战斗力。大自然其实也有类似的现象，有些动物失去一只脚，其他脚可能磨出后茧补偿。我们人类缺了一颗肾，另一颗肾会加倍工作。牙齿矫正关缝不是真的让牙齿再生，但巧妙地利用了可塑性来重新配置资源，谈笑之间，缺牙的空隙消失无踪，仿佛时光倒流，牙齿回到了从前。如果说活动假牙是借助外援，牙桥是组织邻牙帮忙，那矫正关缝就是自力更生，内部挖潜的方案了。介绍完现有的3种主要非手术补牙方法后，你也许会问，难道人类真的只能靠假牙、桥梁或矫正来救急，不能让真正的牙齿重新长出来吗？这听起来像童话小时候我们期待乳牙掉了，恒牙会长出，新牙萌发的奇迹，在成年后似乎永远失去了。然而，科学的进步正在将这个童话变为现实的可能。最近几年，来自日本的研究团队带来令人振奋的消息，他们正在开发一种牙齿再生药物，希望能够让成人重新长出第3副牙齿。如果这项技术成功，那将真正改写补牙的历史，让我们可以不用假牙，不装牙桥，更无需植牙开刀，只靠身体自身的力量长出新牙。这项技术的关键在于，人类虽然正常情况下一生只有2套牙，乳牙和恒牙，但科学家发现我们口腔中其实潜藏着第3套牙胚的可能。怎么理解呢？有极少数人，约占人口的 1%， 会出现多生牙或第3颗恒牙的情况，也就是在应该长恒牙的地方，又多长出一颗额外的牙齿。这说明人类的基因中并非完全没有再长牙的能力，只是一般情况下被限制住了。日本的研究人员找到了其中的奥秘，原来有一种名为 USAGE 的蛋白质会抑制牙胚的发育，如果能想办法阻断它，就有机会让休眠的牙胚苏醒，重新启动长牙程序。于是他们研发出一种抗体药物，目前代号 TRG-035， 可以干扰 USAGE 蛋白的作用。在动物实验中，老鼠和雪貂身上施打这种药，
居然成功长出了新牙。更令人惊奇的是，只需要一针注射就触发了新牙的生长，仿佛在牙龈里按下了重启开关。自从这项成果公布后，全球都为之瞩目。研究带头人高桥胜教授激动地表示，让人再长出新牙是每个牙医的梦想。我从研究生时代就开始钻研，笃信自己能让这梦想成真。在2023年接受采访时，他预测牙齿再生医疗将来有望成为和假牙、植牙并列的第三种主流选择。目前，这款长牙药物已在2024年于日本进入人体临床试验阶段。如果一切顺利，研究团队乐观估计，最快2030年左右就能让这项治疗投入实用。也就是再过几年，我们可能真的会看到有人打一针长出新牙的奇迹。想象一下，到那时候，缺牙就像得了感冒吃药治愈一样简单，再也不需要忍受假牙的不便或牙桥的折腾，更不用冒着手术风险去植牙。你牙齿掉了，没关系，医生给你来一针长牙术，几个月后新的牙齿茁壮长出，这将多么颠覆我们对牙科的传统认知。不过话说回来，科学的突破从实验室走向临床，往往还有很多关卡要过。我们也不要以为明天就能跑去要求医生给自己打长牙针。目前的人体试验主要针对的是无牙症、先天缺牙的遗传病，患者先看看安全性和有效性如何。如果将来证实对一般拔牙后的人也有效，那才是真正普惠天下。在这之前，我们还是得乖乖依靠现有的三板斧、活动假牙、牙桥和矫正牙套来帮助我们填补缺牙的遗憾。聊了这么多缺牙补救的方法，相信你也感受到人类为了弥补一颗小小牙齿，费尽了多少心思和巧思。从远古用兽齿串联，到现代高科技的牙桥、牙套，再到未来可能的长牙神药，这条道路凝聚着人类对健康与美观的不懈追求。然而，再神奇的人工手段，终究比不上我们原装的真牙来得好用、耐用。缺牙虽可补，真牙却难复得。我们探讨了让牙回来的3种非手术途径，但其实每一种都提醒着我们，预防胜于治疗。平日好好爱惜牙齿，尽早补牙治牙周，避免让牙齿走到缺失那一步，才是最简单的不缺牙之道。当然，人生无常，就算保养再勤，意外和老化总可能让我们经历缺牙的考验。一旦面对这种情况，不要灰心，也不要害怕寻求治疗。现代牙科能提供的选择远比过去丰富且人性化，我们完全可以根据自身条件和意愿，选择一种适合的方式，重拾笑容和咀嚼的快乐。也许你会选择奶奶的智慧活动假牙，简简单单但实用可靠，或者你偏爱固定的重建牙桥，把缺口桥接起来恢复如初，又或者你决心来场矫正之旅，让牙齿自己排队站好，填上空缺。不管哪种方式，重点是找回那颗牙带给你的自信和方便。最后，让我们对着镜子露齿一笑，感谢那些依然陪伴我们的牙齿们。同时，也不妨期待一下未来。也许有一天，牙仙子不再只是童话，我们真的可以像鲨鱼那样源源不绝长出新牙。到那时，补牙将变成一件像剪头发般平常的事。一次小小的治疗就迎来崭新的第3副牙齿，听起来很梦幻，但正是无数科学家的努力，让梦想一点点变成现实。在此之前，记住我们今天讨论的3种方法，关键时刻它们就是你的后援。希望每个人在整个人生旅途中都能拥有一口健康完整的牙齿，如果不慎缺了哪颗，也知道如何智慧地让它失而复得，继续笑对人生。牙齿虽小，幸福所在。愿你我都能好好珍惜每一颗牙，笑口常开。